一个年过40岁的人给你提个醒，人生下半场你一定要明白这6件事。如果你现在20-30岁，你希望自己40岁时是什么状态？40岁并非困惑的结束，而是困惑的深入。只有困惑才能把我们引领到新的人生高度。年过40，回顾过去的历程，觉得有几件事非常重要，所以写出来分享给大家，当作是一个大哥善意的建议，希望给那些尚未到达40岁的朋友一些启发。第一个，关于读书。读书永远是进行时，没有完成时。一个善于读书的人能够完成自我对学习的需要，当然不读书也没什么坏处，只是太过沉溺于现实世界容易让人勾勾营营。比如你可以通过读一本传记窥见别人的人生，可以读一本心理学的书洞悉自我的处境，可以读一本历史的书，看过刀光剑影后明白再辉煌的生命也会尘埃落定。读书让你在历史、未来、现实虚空中来回穿梭，然后发现自己生活的更多可能。读书对于一个人来说永远都是进行时，而不是完成时。通过读书来提升自己，提升了自己才会遇到更好的人。交往的层面是由自身的素质决定的，你从来不读书，自然结交的大部分是肤浅和物质的人，聊的无非也是鸡毛蒜皮的事，哪怕遇到更好的人也会被你吓跑，话不投机半句多，相逢一笑 say goodbye。 你是怎样的人决定了你会有怎样的朋友，也决定了你会有怎样的爱人。第二个，学会独处。总有一天你会明白，你的努力没人在意。一个不能享受孤独的人其实是很寂寞的，很多人天天参加各种聚会活动沙龙，他无法让自己安静下来，因为他害怕孤独，害怕跟自己相处，因为只要跟自己相处就需要跟自己的内心对话，所以他需要热闹的环境，在其中寻找自己的存在感，所以他其实很寂寞。一个无法跟自己独处的人一般不会有什么大智慧，孤独其实是一种极高的人生姿态，因为你懂得如何照顾自己的内心需要。总有一天你会明白，不管你多么努力，其实并没有多少人在意，更多的人只愿意看到结果，你的过程如何艰辛跟他们没什么关系。我曾经辗转几个航班，行李丢失，在机场耗到下半夜，再坐大巴去石家庄，不眠不休，早晨8点到9点开始上课，只为对客户的承诺。我觉得自己很伟大，结果客户悠悠地说，你这么憔悴真不应该，所以说你翻山越岭无人体会你的辛苦，你振臂高呼也少有人分享你的喜悦。说到底，人生就是自我对孤独的一场救赎，越早学会这一点越好。第三，关于喜欢的事。喜欢就去做，100个理由挡不住一个开始。匆匆短暂的一生，如果没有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岂不是白白忙活了这一遭？做喜欢的事情才能真正激发自己的潜力，也才能完成生命的使命。有人说，我想开个花店，那你怎么不去开呢？又说条件不成熟，那你怎么不去创造条件呢？写不出好文章，我曾经以为是自己的电脑不够精美。每天不去跑步，我曾经以为是没有买到喜欢的运动鞋。懒得去旅行，我曾经以为是还没有买到心仪的相机和镜头。给自己找了很多理由，当作不去开始某件事的借口，其实就是缺个一咬牙一跺脚的开始。很多事情只要开始迈出第一步，就根本停不下来。第四，关于友情。有距离才有尊重，做好自己才能吸引别人。不要去讨好所有人，讨好得来的人际关系是不稳定的，只有做好自己才能吸引真正的朋友，这种关系才能真正持久。对谁都好的人注定没什么真朋友，谁都不得罪也就没原则。同样道理，对谁都爱的人也就没有真爱。真爱一个人应该是我对世界上的人充满爱，但给你的与众不同，所以遇到说爱你的人不必激动万分，没准他对谁都是如此。爱上一个人就是会不同，就是会把世界分成别人和你。不要把所有人都当作朋友，很多关系不必靠得太近。每天接触那么多人，不是每个人都要成为朋友的，很多人就是蜻蜓点水。你好，我叫某某某，很高兴认识你，再见。君子之交淡如水，不必交换隐私，也不必加微信。大部分的恩怨爱恨都是因为离得太近，近之则不逊，原本客客气气的关系开始变得阴阳怪气，彼此都不舒服。有距离才会有尊重，谁是自己的知心朋友呢？价值观一致，有一些相同的爱好，在一起有话说，最好有趣一些。交朋友有趣是很重要的衡量标准，有趣可以体现在某个领域的专业，可以体现在美食上的精通，可以体现在不羁世俗的某种勇气，也可以体现在聊天时的奇思妙想。因为有趣所以让人放松，因为有趣而不必苦大仇深，让人唯恐避之不及。有趣或许可以归纳为一点，因为找得到自己，所以不给别人带去压力。第五，关于爱情。真正的爱情是承诺而不是占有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你必须明白一个道理，就是你谁都无法占有。你喜欢一个人喜欢到发狂，也无法占有他，不管平时怎么黏在一起，他也还是他，他绝对不会变成你的一部分。
每个人都属于他自己，你能做的只有陪伴。任何试图宣布占有对方都会最终被挫败，沦为感情的囚犯。相爱之后，谁都无法保证不会再遇到更心动的人，更有钱，更好看，更温柔，更符合期待，更懂你。你是缴械投降还是坚贞不屈？爱情绝不仅是冲动与激情，而是一份承诺。爱上你，所以对你有承诺，因为这份承诺再心动也会把心中的荡漾控制得波澜不兴。我觉得这才是成熟的人格。见一个心动的就爱一个，这种人就是滥情了。滥情的结果最终就是陷入虚无主义，因为对谁都爱便无法获得专注的回报，没有这种回报就谈不到幸福感。第六，关于离别，父母朋友爱人都可能离开，相伴一程，各自安好。人岁数大了，也逐渐要有心理准备接受一些现实，比如父母会衰老离去。在这之前，扪心自问是否有回报养育之恩。不管在外如何春风得意，只要父母先在，回到他们身边就觉得自己还是个孩子。如果某天推开父母的门，已经没有熟悉的脸对你微笑，也就意味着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人用生命对你无私的爱。除了父母，朋友也可能会离开你。在人生前进的这条路上，会不断有老朋友离开你，他们或许跟不上你的步伐，也可能选择了其他的路。不要悲伤，他们一定自有好的归宿。当然，这一路上也会有新朋友靠近你的身旁，他们被你坚定的步伐和独特的气质所吸引。人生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朋友相伴，珍惜这段同行的时光，能不能一起走到最后，何必强求朋友会离开爱人，同样也可能，我爱的人如要离开我，我定是只会说两个字，好的，绝口不问为什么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到底我哪里做的不对让你如此呢？既然你决定要离开，必定有你准备好的理由。我不想听你谋划许久冠冕堂皇的借口，凡是离开的必然本就不属于我。祝你好运，从此云淡风轻，过往一笔勾销。人生短暂，我不活在记忆中。迈入四十岁之后，我的生活态度就是尽竭力听天命，无愧于心，不惑于情，顺势而为，随遇而安，知错即改，迷途知返。在喜欢自己的人身上用心，在不喜欢自己的人身上健忘，如此一生甚好。